今天来玩这假豆的简易版。这不是 DX 那个，DX 那个就老物了，都很残，就是很旧了，我都不想买。那个又贵，我靠。CXM 那个又买不起。这个是3合1简易版，就一个面板。可以看一下，就这样一个塑料的一个面板啊。它这个好像是有，一个1号是一个 V3的那个面板吧，是有那个什么音效的。看，摩托车的声音，再按下去的话就有那个。这个很难装啊！就这样3个音效 ，Rider Kick、Cut Off， 然后 Handspin， 我感觉还行。它这个不是那个，就是它这个是3合1版本，它有个是简易版，简易版那个就是它这里可以有，这个尺寸小一点，你可以看得出来。这个3合1的版本不是那个，它有个是简易版的假豆，简易版的假豆那个是可以打开的，那个结构这里可以打开的。这它是手动打开，里面是贴纸，感觉这个比55有点良心啊。55的话就只有2个音效，它起码这个有3个音效，但是它这个就是不能发光啊。55这个也是不可以发光啊，它没有发光那个。那55啊，这个按这里就可以直接。这不用那个底座，我靠！就这样吧，感觉还行啊。感觉是挺好玩的，3合1简易版3合1，还是这个面板，看，它那个里面这个有那个这里这个东西，它合的话就卡到那个触点的话，它就会有那个什么。它这个3合1好像有那个批发的，有一个地奇的，有一个是阿玛松的，就是昭和的那个阿玛松，不是那个那个人书的那个阿玛松。然后它这个也可以发光啊，就是上面。按进去有个音效，是吧？这也发光，它可能这个太老了，就是那个灯加了什么？感觉这个的话，这样我觉得挺好玩，这几天都玩的。这个要跟那55这个，这55这只有2个音效，假豆这个就有2个音效。假豆这个有3个音效，然后55有2个音效。简易版是这样。CSM 那个肯定那个可能会，你有钱的话肯定买那个 CSM 了。
现在 DX 是算是老物了，我靠，感觉是没有那个购买的欲望了，我靠，而且又很旧的那个，他那个万代又不再版，主要是。像555这个，55这个它那个 DX 那个手机，其实我想收的，但是它那个太老了，老物了，真是很旧了，我看那些城市都不好的，而且它那个可能里面那个喇叭又不好，因为太老了，毕竟是老物了，没有那个收来的欲望了，靠，感觉买个简易版还不好，55这个才100多的话，但是只有2个音效。它那个就是它那个 DX 的那个55手机吧，是挺好玩的。它可以变成枪，然后可以按这个这些什么279啊、106啊、103啊，然后它会有那个子弹，嘚，然后打完之后你要充子弹那个279啊打上去，就是想收那个 DX 版的手机，但是老物，加上那个城市不好。可能质量不行，太老了，那喇叭到时候很小声，我不想收了。除非看那个，除非看一下万代要不要再版吧。万代要再版那个 DX 版本的555的话，或者再版这个 DX 版本的那个假豆的话，其实我也可以买。CXM 那种的话，可能有点4位数啊，感觉有点贵。不过他那个到时候看一下，我感觉万代肯定不会再版的感觉。今天这个假豆简易3合1，就这样吧。